昨天上午请我喝奶茶，今天请他吃个蛋糕吧。夏总已经到了呢。夏总，不好意思，久等了。是下午刚买的蛋糕吧？夏总，对。是我不喜欢。哎，扣扣，你帮我看一下，我是不是被蚊子咬了？好的，好的。还真的是。啊，夏总，你干嘛？天哪，和夏总的第一张合照。这么漂亮是谁送的呀？哎 ，Kelvin， 快还给我！夏总送的。哦，原来是夏总送的。哎，在干嘛？夏总，听说你送首饰给 Coco， 你是不是喜欢你？哎 ，Kelvin， 你别瞎说。夏总，对不起，他瞎说的。没事。他没有瞎说啊，夏总，难道你我去有点帅啊。嘿，夏总，我问一下啊，在的。小李，真的刚睡醒没擦口水？没事，我已经习惯了。啊，夏总，真的我回来了。早呀 ，Kelvin。总裁夫人早上好呀。总裁夫人 ，Kelvin， 你说什么呢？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？夏总不是跟你表白了吗？啊，这么快就传开了吗？他朋友圈都官宣了。啊，不会吧？我看看，还真的是。啊，原来夏总那天没有在开玩笑。傻瓜，不像是在开玩笑吗？啊，夏总，我看到了我们仿佛在一起，像当初一样对彼此动心。你洁白衬衣陪我。Coco 生日快乐。嗯 ，Kelvin 你怎么知道？昨天夏总问我女生过生日一般要送点什么，除了你谁还会让夏总这么伤心呢？嗯，谢谢 Kelvin， 你可别拿我开玩笑，烦了。哎，上班时间不要闲聊。哦、还有 ，Coco， 下班之前把我这个文件送上来。嗯，对不起，夏总，好的。下班之前把我这个文件送上来。嗯，对不起，夏总，好的。先下班了，先走了。拜拜。看来今晚要过个孤独的生日。哎，啊，夏总，小傻瓜睡醒了。夏总，我是在做梦吗？生日快乐 ，Coco。所以你白天是故意的吗？才不是，我怎么可能对你这么凶呢？Coco。上班时间你又在睡觉，还能不能工作？夏总，对不起。跟我来办公室。哎 c
Coco 上班偷懒，被夏总发现了。他俩不是在一起了？对呀、啊。看热闹的，明天也不用上班了，过来。完了完了，夏总呢？哎 ，Coco， 昨晚加班是不是让你太累了？不是的，夏总，我。累的话，你可以去那边休息，那个沙发比椅子舒服多了。啊？在我这，你想睡就睡，他们不敢说你的。好的，夏总，我马上过来。是夏总。哎 ，Coco， 你来了，走，上车。怎么了？夏总，我不会开。我不是记得你有驾照的吗？我会开车，但是这个车没有那个档。傻瓜，你踩住刹车，然后前进档往下拨就可以了，知道没？但是这个车我第一次开，我怕开坏了怎么办？没事的，你放心开吧。哦。我的迟早也是你的，开坏了我再给你买一辆行吗？